找回诚实甲廉耻心的价值，才会当救台湾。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才能够救台湾。好，网络电视观众朋友，我来活动支持大家好，叶金啊，你好。主持人好。哎，咱若看到咱笑眯眯的金光女吼，咱这哈佛啊、弥勒佛啊、如来佛啦，如来佛啊，这个如来佛。我不是哈佛，我是如来佛。嘿，滚笑一个啦。咱今日咱甲玉金啊，共同伫遮呢，甲咱先拜一个。晚年晚年哈，祝福大家身体健康，阖家平安嘿。佮加一岁啊！咱年岁愈侪吼，智慧会愈积愈侪。即摆咱即摆老化啊。咱老本来就老妖怪，咱袂老；中国人的妖怪，咱袂老。嘿，咱即摆吼，咱要讲着讲咱每一个人的迄个人生拢会拢无共款啦，全地球上70几亿个人，这个每一个人的人生拢无共款。佮咱迄个手指份啊，讲每一个人拢无共款安尼哦。像咱今日要来甲咱海内外乡支持团，你今仔若讲会当听着这集吼，就有够野啦。因为咱你若爱看迄个我的这个Facebook 也好啦，也是讲我的 Line 也好啦，咱访问来宾啦，甲咱访问网络节目你拢会当不定拢看到迄个咱玉金兄的这个伊写的这个文章拢短篇，我逐篇拢看，我就随时一直发互朋友看安尼。毋知有用无用啦，反正有一天就用落来，就会点来看安尼。所以讲过2日咱会写一篇讲有一个这个少年家伫迄个机场，澳洲澳洲的机场甲这个因为语言的关系这个少年囡仔呢，伊若讲无拄着你吼，就伊的生命就无共款去所以讲我讲你着咧做讲，毋是你无咧做上帝但是你咧做天使。你嘛无做千手观音你咧做遍地菩萨安尼好啦，咱这个故事我讲较济来。迄是这个代志是发生伫1994年。我参我的太太，佮一个姓柯的艺术朋友去雪梨看一个好朋友，迄个朋友是姓蔡伊是台视的监察人啦要转来迄天伫机场的时阵。航空公司的班机拄慢4点钟，慢4点钟的时间算真长嘛我就坐伫遐等嘛坐伫遐等迄个飞机要起飞的时间就4、5点钟以上嘛忽然间我就看到一个少年家囡仔黄皮肤啦，就是黄种人啦参这个澳洲的亚洲人含一个澳洲的警察别人伫遐咧比手画刀啦迄囡仔过去互扣手扣。我以上就真家暴的人嘛我就安尼徛伫边一直要去想要关心要甲听讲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啦结果我朋友就一直甲我讲你莫遐家暴啦。莫遐代志，出门毋莫遐代志。伊讲你毋通遐家暴啦，你迄越南人，迄毋是台湾人，无要紧啦但是我虽然我是听袂到因咧讲因有一段距离嘛听袂到因咧讲啥，我发觉到迄个囡仔甲迄个澳洲的警察比手画刀啦所以我就第一时间就知觉讲应该是语言无好啦对，语言袂通。所以我就真主动行我去问迄个警察，我问迄个警察讲，请问伊这个囡仔是发生什么代志？无你哪会甲扣手扣伊讲无啦，伊的风妈都边一个别人的查某过去偷摕物件啦。我讲伊这囡仔是对倒来？伊讲台湾。我台湾，我嘛台湾人。所以我摕一张我小女学生家长会的名片互伊警察。伊警察看到知影讲我的组织就是专门咧处理学生囡仔的工课嘛我甲问伊警察讲。我袂使甲囡仔讲一句话啦但是我要甲囡仔讲话以前，我想了解
伊是犯着什么代志？迄警察就个，迄人警察就甲我讲，伊的后妈伫边仔边仔一个后妈讲，伊故意偷摕物件啦吼。我讲安尼，敢会使互我有15分钟，我甲囡仔讲话啦。伊讲好啊，伊澳洲警察真好啦吼。所以我甲伊囡仔开讲，我问伊囡仔姓啥，叫啥名？我问伊讲，啊你发生什么代志？伊讲因后妈故意偷摕物件。我啊你到底有共偷摕也无啦，吼。啊，伊就当然讲无嘛吼，伊讲无啊，我都无偷摕，我都无甲偷摕物件，我嫌你会使互伊敲嘛吼。我讲啊，无因来过咧，伊讲啊，伊这囡仔讲一个原因，我听是讲，伊2个月前来澳洲的时阵，又买一台脚踏车，伫上下课啦吼。啊，伊又甲因后妈讲，伊来转去时阵吼，迄台脚踏车要送互因后妈啦。啊，结果伊无送啦。伊无个时候无送的原因是因为要提早转来嘛。伊就爱送互伊的同学啦。伊讲伊个囡仔甲讲，可能是这个原因，因后妈吼怀恨啦。就是讲，就是讲伊甲伊后妈迄个斗阵的2个月内底，感情无讲介歹啦。对。这个后妈伊的男朋友。伊男朋友爱食酒嘛，爱食酒，伫遐咧乱，咱就要散乱去啊。是啦，迄种咧都要提早转来嘛吼，要放弃学业安尼啦吼。啊，我就甲讲，你若确实无共偷摕物件，我会使来帮忙吼。但是你若偷摕物件用抄着吼，你就爱关呢，你爱记吼。啊，伊讲我绝对无吼。啊，看伊讲话嘛足诚实的嘛吼，真坦诚啦吼。所以我去甲别人的后妈开讲，我就甲自我介绍，我甲后妈问讲。我台湾来啊！我是啥物人吼？我嘛摕留名片互伊啦吼。啊，伊讲看有嘛吼？啊，伊讲啊，你找我啥物代志？讲，请问你甲迄警察讲，你要过这个囡仔偷摕物件？伊讲是啊，伊都切到罪嘛吼。讲啊，请问伊甲你偷摕啥物件？讲啊，伊就偷摕我男朋友的电脑零件。我一个听就知影讲，这外行人咧讲的话嘛。我虽然毋是做电脑的，但是我对电脑普嘛，还佫有一寡概念嘛吼。我就甲因咧别人后妈讲安尼，恁男朋友的电脑的零件啦，伊若有甲伊偷摕啦，哦，伊讲我拄做电脑，我拄内行人，我做电脑的吼。你若讲会出来迄零件的名称，吼，我就不爱插这代志。互伊囡仔去接受法律的制裁。啊，若是无食，我就告你诬告。啊，伫澳洲诬告是最正当啊。吼，啊，所以伊别人后妈听着，嘛知影讲这态度铁板啊。惊一个。伊就忽然间甲我讲，好啦，我歹过啦，我撤销，我不管啦，啊，我就要走吼。我就甲伊被澳洲的警察讲，你袂使走啊，你要走，你也就无落结啦嘛吼。啊，伊警察伊也动落来。当然，伊甲警察讲，搁再声明甲伊警察讲，我不再提告了，我不告了呢，我歹过了对啦吼。啊，我甲警察讲，你著爱叫伊签署一个承诺，就是伊无要提告的承诺嘛吼。比如说澳洲照遵守啊，你说主讲的无遵守嘛吼。啊，澳洲的警察就摕张摕留迄印好的编的迄款表格吼，互伊写啦吼，伊填资料、姓啥、大都拢爱资料嘛吼。啊，填好了签名，啊，伊别人的后妈就走啊嘛。走了，我就甲伊警察讲，请问你即摆敢袂使手铐，敢袂使甲松懈啦吼，甲偷手铐嘛？伊讲会使，我讲你安尼死吼，你以我对澳洲的法律的了解，你若无具体证据，你安尼是犯法了咩？澳洲的警察。伊惊着讲，对，是，伊讲我为我惊伊走去嘛，因为伊是外国人啊，对我来讲，伊囡仔是外国人嘛吼。啊，伊个一家个房机在机场嘛吼，我总会惊伊走去嘛吼。啊，所以我是不应该逾越迄个行为啦吼。所以袂使甲靠手铐，只讲爱有证据，证明讲有罪才靠手铐嘛吼。所以警察一直甲我回实例，啊，伊就当着甲拍手铐拍开嘛。啊，就甲迄个囡仔讲 ，you are released， 伊讲你自由啊，哦，你无代志啊咧。啊，所以这件代志就是讲，这个代志就是讲，你若无一个家暴的人，你无可能会去关心这款代志嘛。对啊。啊，咱就是一生拢家暴性，看到真济代志，伊奇怪啊，是讲无合理，咱就会挡袂牢嘛。啊，
所以迄个囡仔从迄落手甲拍开啊嘛吼，啊拍开了就互我带走啊，带走我就来等飞机，等飞机咱赶班机啦，赶去班机要转来新加坡。而且，来转来台湾。对，囡仔从甲我共班机离开迄个澳洲啦吼。离开澳洲了后，转来台湾，伊就开始伫个，伊知影我伫处理留学生的工作嘛，所以伊就拜托我甲伊安排去转去美国，伊就转去美国的犹他州，我们教的迄款总部啦吼。伊就去遐读迄个导演的迄个导演系，电影界的学校的。对。所以迄个囡仔目前为止还阁是伫美国，伫好莱坞伫咧工作吼。是啊。工作真稳定但是就那是。伊的人生阁慢慢改变啦。迄落对伊的迄落无讲有一个大风浪，伊若无对着你看伊伫遐。第一语言袂通，第二，互人靠手靠就是表示你有做代互人靠，无人替你伸冤，你家己讲袂出来。你若万一叫人杀入咱这边看守所迄你会去互人推甲毋知要安怎去。迄咱毋知影啦，迄咱我都疫情啦。咱就会安尼想讲，这声若无拄着你后果不堪设想。但是这个囡仔真甘心啦，吼，就是讲，伊每一摆伫美国转来吼，要转来看因兜的人，拢一定先来我遐，再会转去看因老爸老母安尼啦，真甘心啦吼。每一年我的生日，有情有义啦。我每一年我的生日啦，阮太太的生日后，伊拢会毋捌讲袂记讲来甲我祝福一下安尼啦吼。这就心意嘛，这就是人的心意啦，OK 是心意。所以这囡仔讲起来，佫真有心啦吼。所以我就感觉讲，做会到的范围吼，加减共帮忙是好代志啦。吼。啊，毋过话佫讲倒转啊，你若要去共帮忙，你嘛爱家己嘛爱有一把功夫呢。无要越帮越忙呢。对啊，尤其是伫外国的即款的环境吼，你一定语言爱会通嘛。对。你语言袂通，你就。第一语言，第二法律的知识。种种佫会晓伫迄个遐尼老年滚滚的机场的内底，你会当耳仔拢这四界拢会安尼。眼观四面，耳听八方，有别人去讲。无遐厉害啦，是讲咱会去关心嘞，关心讲，咱才有即款的画面吼，看起来就无正常嘛，咱会感觉讲好奇想要去了解迄个原因嘛，吼。所以当然是第一功夫就是你语言会通嘛，你语言袂通，你比手会都嘛无效啊。对啊，所以讲，咱看网络电视的咱的观众朋友吼，其实。录今仔做足济即款的代志，还是今仔报一项吼来评判一下安尼。拄着你看你早甲我讲的遐，也是讲迄个你的文章内底，咱有影你就有影做千手观音啊，就有影遍地菩萨迄个做。改变足侪人的命运啊！咱这样过来讲，我从事这个小留学生的这个行业务吼，34年啊。国际教育嘿。我实在讲，老实讲，我帮助过真侪人啦吼。是啊。所以我就咧讲，真侪人甲我号称我是解运的人啦。吼，我其实无遐牛的，我做解运啦。迄个名运就是你家解的啊，无伊其他你就无法做安尼。解运哦，但是台湾人的迷信就是拜神嘛。对。吼。求签。我毋是神啦，我是一般的凡间，一般的凡人安尼嘛。你来佛咧。所以，但是我帮忙，我会去共帮忙真侪人的原因，就是因为我。有先天的条件，就是我有语言的能力啦，吼，这就无法度嘛，吼。过来讲一个迄款台湾一间高工北部高工的学校长啦，伊翁仔某生一个后生，佮一个查某囝，迄查某囝出世就一个脑性麻痹，就是真严重的迄款迄个脑部的迄款障碍啦，吼。有一天差不多迄小查囡仔差不多。6、7岁的时阵吼，因为爱读册啊嘛，无一间学校要收啦。对啦。吼，因台湾就落开落大啊，就无迄款的。因为伊遐囡仔就爱接受迄款特殊的教育啦吼。特殊教育。台湾即摆当然嘛有一寡特殊教育的课程，但是拢无专业啦，拢是你骗囡仔老实讲的啦。在我眼中就是骗囡仔吼。对。
啊，这个校长设施嘛无够。这个校长呢，经过人介绍就一工就找我啦吼，嘛甲我问讲伊的囡仔的情形，讲伊有一个查某囝是什么款脑性严重的款障碍吼。啊，我就讲安尼啦，伊讲伊要来我办公室，我唔免，我找时间去恁兜，因为我去恁兜看你的环境，佮看恁查某，看着恁查某囝看严重到什么程度？状况吼，我才知影要安怎做嘛吼。所以我甲有时间就当去因兜啦吼。啊，去因兜阵啊，因就翁仔某就带迄个查某囝出来甲我见面嘛吼。啊，我看着我就知影讲，以我的经验，我就讲，这个一定要特殊的教育、特殊教育才有法度解决嘛吼。啊，但是伫台湾的特殊教育是无法度解决啦，吼。所以我就甲迄教授，甲迄个翁教授讲，啊无安尼啦吼。你若要解决你即个查某囝的问题，因为伊伫甲我强调一句话，就是讲，伊甲因太太会使为着即个查某囝烦恼一世人啦，吼，烦恼甲伊一盘菜嘛，还佫无法度解决啦。我甲讲有啦，有法度解决，你毋免烦恼甲遐济啦。伊讲他有可能讲，伊讲我都无可能无烦恼啊。我知影你的烦恼，但是你的方法爱对嘛。你的方法若对吼，你会减少足侪烦恼啦。吼，啊，伊讲啊，无你讲我听看觅，我讲安尼啦。我建议你办移民啦。移民，伊讲你移民就讲移民去美国。吼，啊，伊讲啊，移民了后，讲移民了后，你查某囝就会互人送去迄款特殊教育的学校，受正常的正规的教育。迄是美国的政府办的。美国公民才有法度享受款的。啊，我建议你办移民，就是你要有美国身份，才会当享受人的特殊教育的设施嘛吼。哦，伊讲伊第一时间讲，哇，所以我爱真考虑的，因为我这移民毋是小代志呢，移民毋是小代志嘛吼，因为规家口拢在煞所在嘛吼。经过2个月啊吼。伊当然2个月中间一直甲我交换意见啦吼，交换即个想法。伊等4个月安尼去问去讲啊。对，伊较早前吼。啊，2个月啊，伊总会有一天敲电话讲好，我决定要移民，吼，讲好，啊无你准备啥物物件，准备啥物书类，准备啥物文件吼，啊我就开始甲你办吼。啊，所以差不多经过两年啦，就是面试啦吼，啊体检啦吼，拢通过啊。啊，2年了后就摕到移民纸嘛，移民纸伊就爱去报道啊嘛，啊报道如伊去报道了后，你才会当摕到绿卡嘛，永久居民啦吼，啊永久居民就会当读册啊，吼，因为永久居民就免，迄是公民，吼，啊但是永久居民就是你就是除了被选举权甲被选举权无安尼啊，除了拢甲美国公民的财务拢共款啦吼，包括读册免。甲高中毕业拢免钱啦吼，啊所以伊去报道了后呢，伊就拜托我要求我讲，看会当陪伊去，我讲免啦，你先去报道了后，吼，啊我差不多2礼拜后、3礼拜后我再去安尼啦，吼，因为我陪你去就袂当创啥嘛吼，啊你去安顿好势，厝买好势吼，啊车买好势了后，我再去，才有意义嘛吼，啊所以伊就规家口拢照时间就去报道嘛。吼，啊报道了后，再经过三礼拜，我就又送转机票啦，吼，我就飞去美国，我就飞去美国，我就带伊陪伊去陪迄个家长迄个校长，翁仔某啊去社会局领取一寡迄个书类啦，吼，啊社会局就足热情的讲啊，无紧，明仔载我派人去恁兜，明仔载就派人去恁兜观察伊住的环境，甲了解伊的情形嘛，吼。啊，伊足感动啊！伊讲，哇，这咱台湾的公务员哦，遮热情哦，伊是无想要移民啦。好啦，你等伊得简单。不简单哦。等较久的话，台湾的公务员有安尼。所以电动车社会局人咪去因兜去做一寡迄个问卷调查啦吼。啊交代讲，无因后礼拜拜一，阮就有人来带恁查某囝去学校报道，吼，有人来甲伊载。哦，伊感觉不可思议呢。伊讲这咱拢爱家己带家己迄个嘛吼，啊来这咱毋免，我来到美国，我这变做本来是我家己爱负责的责任吼，啊来这拢感觉是废人呢，无法度互因是个人插的空间啦吼。啊即摆
开始开学了后吼，社会局每一工派人来因兜载因查某囝去上课，下课佫载伊转来。你甲看，安尼完成12年的教育啦。系啊，基础教育都。迄就基础教育，高中嘛，美国的12年就是迄个基本教育啦吼，成人的教育啦。即马教育你12年的高中毕业了后，吼，毕业的时阵你顶顶。迄个社会局是甲办甲一场啊，种呢，遮迄个热闹啦吼，即闹热了，伊关了迄个活动安尼啦吼。了后社会局人就甲建议讲安尼啦，恁查某囝根据阮的评估吼，伊是会使考驾照。吼，伊爱评估嘛，评估伊的技能啦，伊的脚手生活的反应的吼。伊即个校长讲。不过我无法度带伊去读个教师学校，伊讲你毋免烦恼，迄阮每一工拢有人来载伊去读个教师学校，每一工会载伊转来，你安心，你拢毋免烦恼伊安全的问题安尼吼，因为考虑安全嘛吼。所以高中毕业了后，社会局用3个月时间带伊去教师学校安尼每一工带去学校上课，带去教师学校下课安尼吼。3个月后，互伊考到一张驾照啦吼。考到驾照了后呢，社会局就开始安排一个工课，互因查某囝。就是讲每一工透早9点，就去迄个因社会局安排的老人的中心啦。去载一阵老人吼，今仔无一定固定人啦，有种有的人今仔日有的人明仔载吼，就载负责载迄老人去。迄个老人的迄款迄个保险公司啦，还是讲咧餐厅食物件咧吼，有一个固定所在，互伊放落来啦吼。公园啦，对啊。伊即摆因查某囝就开始每一工9点，就社会局的人过载伊去上班嘛吼。伊就伫遐开一台迄款迄个旅行车，老人坐吼。载一寡老伙仔去迄款会休闲啦，就去迄款食物件，还是讲去找保险公司。11点，你固定所在集合，佮将要载一群老伙仔转去休困吼，转去食到。下晡时啊，困到了2点，佮载一批老伙仔过去啊。每一工拢做这共款的工课安尼嘛，迄个固定路线嘛吼，免啥用脑筋啦。所以社会局经过社会局的评估啦，伊就敢会适合做这款工课嘛。伊若有迄能力胜任啦吼。是啊。所以伊伫遐就做载这老人安尼生吼，出日安尼。迄就解决因咧是大人就业的代志咯，就学啊解决啊，即马就业嘛解决嘛千4块美金的薪水啊，千4块足济啊。就是伊袂晓因为个咱嘛吼，但是重点是讲因的是大人，毋免搁操心八百。对。这上重要是这个问题啦。是啊。所以恁是大人是感觉较吼，咱你毕业典礼你讲恁是大人是感觉较哭到足凄惨的啦吼。伊哭是欢喜的哭，对啊，系啊。所以伊一直甲我当作我是伊的温情人啦，吼。其实我甲讲无遐伟大啦，迄毋是温情人，迄是因缘际会，拄好你有熟悉我，我也拄好有这个管道，我也知影这个教育的问题，拄好爱着人嘛吼。所以伊对我是足感激的啦吼。每一年伊虽然人在美国，但每一年啊济吼，伊拢会委托伊台湾的亲戚朋友。送礼互我啦，其实迄实是毋免咱咧生啦，我都。有人若无安尼做，人都。对，我会当体谅伊。这就伊的礼物哦，迄是替伊解决代志。是啦，我会当体会伊会当体会着伊的感激的心啦吼。是啊。但是我是讲，就毋免咱咧生啦，我意思是讲，咱人做伙人熟悉是一个缘分嘛吼。所以，因咧查某囝即马已经嘛40几岁啊，就真拢真平稳、真平静安尼，伫遐做固定工课啦。咱做是固定工课，袂当用脑筋是无可能啦吼。但是伊就解决咧后来人啊某，一世人的头发啦，因为。伊甲我一开始甲我讲，伊遐烦恼，甲伊入棺材嘛，搁咧烦恼嘛。对啊。但是伊即摆还未入棺材，就免烦恼了嘛。系啊，毋免烦恼啊！讲因查某囝后病若退休，搁有退休金啊，搁去住迄个老人中心。对。我安尼都毋免伊，毋免操心八百啦。是啊。这倒是讲，你搁着爱搁种愿嘛，无遐好啦。对啊。
所以讲，这拢是因缘际会。有迄个缘分，伊拄会着，我也拄熟悉伊吼。我也拄好有一具备这迄款迄个。这方面的知识啊，甲资讯，对，个来源安怎？因为啊，毋是逐个国家拢对残障人士啊，但是独咱台湾对残障人士吼，上界刻薄。什么刻薄嘞？我讲另外一个故事啦吼，就是一个做鞋仔仔的，鞋材啦吼，鞋仔材料，大公司做大间的。两个阿某嘛是有3个囡仔，伊有3个，毋是校长，就是一男一女安尼吼。这3个囡仔吼，内底大汉查某囝就是有即款脑性麻痹，就是伫台湾无学校通好读，也无去接受嘛吼。1980年时阵，伊甲我啉烧酒、甲食饭的时候，开始讲伊安尼袂清心啦，为着一个查某囝安尼袂清心啦，我就确实，迄有影足冤枉。我就甲建议啦，我讲迄阵澳洲咧开放移民，1980年，我讲你办移民啦，伊讲你安怎讲？我就甲分析讲办移民的迄个利弊嘛，吼，你为着你查某囝，你就爱为着查某囝毋好，你就办移民嘛，吼，伊就听我的建议，就真正去办澳洲的移民。迄同款的情形啦，伊迄查某囝去头一工，去台湾飞去到澳洲要报道吼，移民局就派车去机场甲接啦，就甲接嘛吼。对啊，你看已经服务够佳啊咧，你打了迄个涂骹就因的国民啊。是啊，迄个查某囝吼，伊亲嘴即摆已经差不多要30几岁吼，伊亲嘴甲我讲，伊讲叔叔。我这辈子要当澳洲的义工，终身义工。伊讲，因为伊去到澳洲落飞机报道的时阵，移民局就派车去甲伊载。载去了后，面谈过了后，就当送等引导嘛吼。送等引导了后，会开始第2天，社会局就安排伊去找学校，去安排伊要读册的所在啦，读特殊教育嘛吼。大家接送送的学校去叫咩？对啊，你敢知影？你讲我台湾人听，或者有人歹相信啦。对啊，你看咱台湾有几个有出脱的，像讲画家什么的咯，迄脑性麻痹，拢嘛伫美国遐训练，骨落的啦吼，我所知影，嘛是伫美国遐才有法度出脱的，若因来伫台湾哦。无度。系啊。绝对无法度啦。系啊。保证无法度，保证的啦吼，因为我对教育了解啦吼。是啊。这个澳洲这查某囡仔吼，就是安尼，每一工社会局接送安尼接送安尼吼，读到有哪是高中毕业，伊基本教育是12年嘛吼，教育毕业了后，就社会局安排伊去社会局内底做工课，做啥？做变工课，是讲影印啦，是讲迄个上文件。毋免安尼活动办，做迄个较简单的。迄种固定的工课，会当于伊讲。例行性的工作啦，吼，例行性的吼，伫社会局安尼先做工课，一个月有1200块的澳币啦，澳洲的钱，迄头先开袂完啊。迄薪水真悬啊！开袂完啊，迄已经30几年前的代志啊嘛吼。系啊。30几年前就一个月赚1200块。因老母是感激甲呢吼，实在有话无对讲，你敢知影？伊讲这好的国家的人安尼，真正有爱心吼。所以下无偌久，因太太得着肝癌。你敢知？因太太得着肝癌了后，每一工有哪是伊就院的人，院的吼派车来甲接送去看医生，送转来因兜安尼吼。伊甲我讲吼。因老爸老母死也无哭到清惨，伊讲移民来澳洲吼，伊哭到有够清惨，哭是够感激的哭。感激的，伊知影温情的啦。所以因太太讲，伊终身伊这病人好，终身要伫澳洲做义工啦。所以我讲咱台湾人是安啦，台湾人是咱有运费互咱才会想要发愿的。别人毋是啊，别人毋免有运费啊。有讲为这要甲你报告会当出名的吼，人家要做呢。对啊，这是足奇怪的社会。我是感觉讲，咱台湾人爱学习的是迄款文明的精神啦吼。你来看台湾这100几年来吼，
拢是一寡来自敢若无缘无血缘无血脉的关系，一寡传教士啊、牧师修女哈，拢无条件你来伫台湾咧无缘无血。啊，无私无我安尼奉献，安尼足有疼心的啊！毋是你有好处，我才回复，毋是安尼咧。啊，咱我对讲即两个例是，人对于咱有迄款疼心，啊，咱才要想要回报嘛。是啊。哦，迄无共款嘞。对。迄完全是拢无共款的意义，你敢知吼？所以我要借这个机会，甲大家分享，就是讲吼，台湾人的未来啦，爱学习的，就是即款博爱的精神。对。吼，咱就是欠这个博爱。对，咱足欠缺的啦吼。啊，所以我感觉讲，咱毋是讲食人一斤啊，害人死娘，毋是安尼死啦。你无食人一斤，无食人死娘，你嘛是爱去做嘛吼。只要有人需要帮助的，只要有人需要帮忙的，咱拢爱无条件去奉献，无条件去做。安尼吼，才有达到博爱的迄个精神，毋是讲啊拜神啦、拜佛啦，条件交我，你要保庇我安怎样，保庇阮兜安怎样，我才要甲你拜。迄毋是安尼嘛，迄意思拢无共款啦吼。所以我就感觉讲，台湾人爱学习的是即款的精神。你就看台湾这100几年来，迄个传教士啊，迄个牧师、神父、修女，拢无条件嘛，事情拢无条件，好处伊就走来台湾咧奉献安尼。对啊。哦，啊，咱毋是咱袂使讲，咱甲人对咱好，啊，咱才回报，迄毋对啦。对啊。哦，所以我是讲我世人，我感觉真幸运，就是讲我有机会去甲美国人斗阵做工课，做12年。参有13年吼，啊有12年的机会参荷兰人斗阵做工课，我去学着这个精神。啊，你拢有行入去伊的文化的内底吼，甲因落去角斗阵安尼，啊有去受着因的迄个潜移默化啦，捌听伊讲。捌听伊讲熏陶嘛。熏陶。就是讲你有经过迄个过程吼，啊你会当去体会讲，啊这。袂使有条件交换嘛，对，就是讲这拜神嘛是贿赂神明啦，或者是乌西神明咱来出自咱的内心嘛，吼，啊，你叫做博爱嘛，啊，若无就毋是博爱啊，敢毋是？吼，啊，所以咱去拜神嘛有条件呢，所以我讲，全世界生命，台湾的生命上廉价呢。当然是上可怜哦，你得到尾若无开出来吼，拢骹头人亮掉手啊，啊条天落去迄个溪内底。我因为我无咧拜啦吼，我看真侪人咧拜嘛吼，我讲这边那个听吼，无这么良心呢，2粒len果啊，一杯金蕉，2粒芭乐呢，啊，就要派一日工课马走做安尼，又保庇阮人袂带查某，阮某袂讨家啊，阮囝家读册，阮兜身体拢健康，啊平安发大财，哦，那有遮俗的条件啦，吼，这咱讲老神仙讲吼。实在无应该对神较无良心啦。对啦，足无礼貌的啦。我感觉讲，咱即摆，我为这个药件仔你的文章哦，长期哦，我拢足认真咧甲你讲啊，因为哦，我嘛受你的教育嘛受真济啊啦。啊，就是讲感觉讲哦，咱要做啥进前哦，爱先预备好咱家己啦。对啦。哦，爱预备好咱家己。来分享啦，分享即寡经验。啊，那安尼要伸手来帮人哦，得伸得出手啦。对啊。我足感谢的讲哦，台湾有你安尼。无啦，原来这吼，这上感谢上帝啦。吼，因为这嘛是上帝予我的人生剧本嘛。若无上帝的剧本吼，我嘛袂去拄到这个代志。对。吼，老实讲的，你总要要找嘛找无啊。是啊，巧合。啊，就你也巧合足多呢。啊，就是上帝有派，上帝有派人命予你嘛。伊认定讲你会去做这个代志嘛。对啊。啊，你的天才吼。已经用甲无够啊吼，啊所以讲佫欠债，佫家己诱来，佫伫咧天使行落来。因为我相信上帝有哪有观察嘛，是讲你未讲有条件再去做，还是讲有啥物好处再去做安尼吼。是啊。啊，这老实讲，这就是爱感谢上帝予我的剧本啦。我定咧讲，咱有一个人生剧本嘛。你若无上帝的剧本，你演无路嘛。对啊。对不是吼？所以我是感觉讲，这个机会啦吼。就是讲啊，甲大家分享啊，奉劝咱台湾人吼，爱有一个博爱的心啦，
毋通迷信啦，毋是讲哦，你捐偌济，烧偌济金纸，你就会当得到偌济福报，毋是讲你捐偌济钱互庙的，才会当迄落安尼。袂使有因为所以啦，吼，就是感觉讲，咱着爱欢喜心甘愿受，毋是干互是讲的吼。咱台人拢会晓讲欢喜心甘愿受。但是我看真正有身体力行的吼，无开口罩咧。对啊，吼，要拄着无安尼简单诶，有些就是讲，含咧台湾人就是安尼目头角，咱安尼人当咧痛苦，你安尼互人一个笑容，笑面都毋甘施写出来，是毋是安尼？对啦。哦，所以讲咱就感觉讲咱上帝哦，原来有来讲迄个城。即马到即马还佫无开咧台湾哦，人讲迄个圣经有咧讲哦，讲索多玛俄美拉讲，若佫有一个艺人哦，伊就无要毁掉迄个城，可能有你伫咧台湾哦，对啦，咱拢是平凡的人啦，是啊，咱拢毋免伟大。其实哦，就甲你讲，毋免做千手观音，咱就做遍地菩萨就好啊，毋免做甲上帝做天使安尼。系啊，咱都来做会到的，吼。是啊。能力都做会到的范围内，咱都尽量去共帮忙嘛。对啊，对啊。安尼，我是感觉讲，伊比亚因百姓较有意义啦。是啊，是啊。咱今足感谢咱玉娟啊吼，逐个身体都爱保重哦，吼。安尼。尤其是疫情的期间吼，是。特别要注意健康，多谢。找回诚实佮连体心的价值，才会当救台湾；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才能够救台湾。